没有爱过一个人。爱是什么？爱是什么呀？爱到底是什么？这六界之中，哎呀，我苦得很呐。你有没有恨过一个人？爱过这个人，你竟然和他在一起。他说他爱我，我相信。你说过不伤我的，你骗我！你骗我？难道这些都是骗我的吗？一次一次的相信你，为什么一次又一次骗我？为什么？你可有真的爱过我？利用，只要得到我想要，从始至终都是利用，你满意了吗？骗你千次万次，原来只是利用。我以为我爱着你，你只怕也会对我痴心不离。你也爱着我，没想到你真的这么爱我，还真的有些感动。我说什么你都信。如果有来生，若能再重来一次，我不愿意再见了。再也不会爱上我们，从此以后就两不相欠。